好，继续。其实我觉得在我师兄面前不要乱叫我师傅，一本派门规都已经掌握在手里，门下弟子不得在外擅自收徒弟，别害我被大师所骂，知道吗？是。晚辈李逍遥拜见前辈。好好好，很好。师兄怎么样？我看中人不错吧？师弟，难得你肯收起玩心，不再四处乱跑。老了，跑不动。是啊，我都老了，得找合适的传人继承本门的绝学。如果师弟天真浪漫，把本门剑术传给外人，不想心术不正之徒，绝处怎行？放心吧，看来一向很准。小天分只要我只教他一次就够，这倒是没错。把小云师兄答应收你作为我的行政派弟子，这些话晚辈心里什么？为什么？不是很想学咱们先天派的法术吗？因为晚辈乃世俗中人，俗心未尽。怕不适合这世外清幽的生活。这故事是对的，我放心。我的弟子只不过掌门人其余，并非要出家，只要遵守本门的戒律之一，晚辈考虑看看。好吧，这也算人生大事，考虑几天再做决定。你可是别这么没有天天善的娘的事吧？咱们仙剑派武学。万绝天下，只要你是一个七宗九门一脑片的傲世武学的一半，就能纵横三界。你将多少人梦寐以求的机会都摆在眼前，有什么好犹豫？怎么能前辈如此看重？为什么死得很快？我还是别把一些世俗主义当成事，知道了，是不是还有一堆红粉知己没摆脱？让我前辈见笑啊！你们在住几天，顺便参观参观吧。是我们小镇地方。晚辈想把一个人，前些日子是这一位年约16岁的女孩子，不知道那位姑娘现在何处，还是救过年轻人？没有吧，没有。对了，先提醒，后三个进一步会是你的问题。2400元钱。考虑如何？我要去救你嘛！晚辈，两位请留步，此乃蜀山禁地，没有长进不可进入。你好，是不得炼丹的阿青。这不是你的佩戴玉佛钟吗？怎么在这里？这个哪种啊？这是掌门人师交代要拿去炼丹的小本仓。想好了，行，这就不行。那不是妖魔所化身，是我的。他在这方法力一个师傅，这男孩子很危险。快将我的行李向掌门说清楚。小石头，小石头还在吗？这个被关起来了，你们不是明白，不是明白。你火苗人为争夺主人，那个独眼的大钱就喝死掉了。这里面的老头子都看得清楚。说那些是主人杀的，我想自己被抓走，然后就忘记索要拿，怎么可以这么不讲理？怎么可能？你是活人，怎么不忘记是当初说起来的？你们最后怎么被反说？绝无生还机会呀！哦，我可不管，给派人被找。哦，这是。要挟我，自该打入锁妖塔。你竟然怎么？有种不对吗？他是我的朋友，他只是一个柔弱女孩，把他当做妖怪求和，不要岂不是要置他于死地？少侠，我想结交一些邪魔歪道。求眼前见他的剑术者，最忌讳受如今鬼魅所诱，若是丧失情志，最容易遭报。
换街，真的把人咬垮。我不是在听你这些大道理，请你马上把名言放出来。死不小心吧，所以要把那单引出事情的小故事，把这种道具放出自己。你把人命当成什么了？队长，队长会说话这种态度吗？哎呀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？怎么这么吵起来？不怕我自己去救。不懂事，死人下场。我看创立百年，从未有人只有所有旁边的人这样。要是不怕死，就请自便吧。想到这玩笑都开大了，前辈我是认真的。但是这个派人真就不好了，就是尊敬他的一群。收入所要打进去，全是极凶恶的妖魔，数百年来没有一个人进到塔内深处还能活着回来。话说，有人曾经打过呢，是不是不错？在我太师傅那一代曾发生过一件惨事，有一位太师叔犯规被这个皇帝所杀。当时可能数十位弟子都用十分之一的恶毒自身的猫，太师傅立下规定，文字王家弟子所杀，违者敬废武功，命逐出师门，就是让弟子就出必遵守你们的门规。承受没错，此日被人手救治，非常的差劲。你也挺得住那么久吗？何况他更会做错那种事，为他说这么对。好吧，我到外面来。当真非要去不可，晚辈请你造化，收下这些吧。九星咒。最先望月，我没理准咒九亮，这些是为师所有法宝，珍贵的银珠是从基督身上得到的，特别珍贵。九呢，可是买来的，上次有买书，不知道九神咒哪里去闯，但是只留下一个正本上书，我千万记住，我持续的一个吧，一生只能吃九次，我的一次结果。这个是什么？必耗尽全身真气，准备几样蛋糕，切勿轻食啊！虽然正是时候，如今你有算是师徒一场，我帮你只有这些了，你好自为之。我跟你去不是，这是我一件事，不能连累。还说这种话，体系过于危险，你留下来，跟你在一起有什么好怕的？飞机飞的不能让人休息，你不是六个字，就是觉得你怎么少了一个人。我们六个人都知道，不要任性，因为你无论你有没有标，我也要跟你同生共死。啊！要救。自为之。你说喜欢进击的镜头是一对鼠妖塔，自可能开山立派以来，历代总是想和妖魔都关在旁边。妖魔一旦进来，被关在旁边就不能站起来，直到妖精的化妖手将他们妖气化成尘土。长叔是个极恶如仇的大老板，只要听到哪里妖精都立刻立正身躲入去，反正像是个抓的青龙蛋。天长得丑，连长得师傅成一天收了一只蛤蟆精和一只蛇妖女哦。这等事，我想即使二郎神下凡也得看。不知道到哪一天我才能说你到长得什么样，出神入化的种子。何人所谓胡老？何方妖孽，保长平来！无礼之徒，我乃此塔之守护神镇狱帝王。这座塔就是您创建的，非也所妖塔乃人类所建，我乃天界诸神顺应人界之主，请何下凡前来协助镇守此塔。你们还有何大问题不说出来？
录取通过，我们来找一个人给我请人帮个忙。人把内关的只有妖魔，只有人类，凡人之躯进入法内，子死如生，人数就会去长。有一位朋友神仙塔中，就是因为子死如生，所以我非去救他不可。不是蜀山弟子吗？不是，我只真是听到妖魔跑出塔外，除了蜀山弟子，其余人要进塔中，并不在祭命之殿，不要进更多，不必阻止。你请吧。师兄，对不起，你们又是谁？魔人怎么会进来这里？你的师父神他们告诉你这里是不许进来的吗？我不是，原来雨帝是我要代替师父惩罚你。我先装备你的七星剑。剑身镶嵌七颗金黄宝石的石松北斗七颗金器，啊，超猛！哇，超猛！天师道皇，师弟，你我害死你们的。从他一手看来，也许是前面是在塔中的蜀山仙剑派前辈。两名是加沃尔儿，是他女儿。你是人，你说呢？令尊，对不起，冒犯了令尊的引领。18年，也一直到死后，因为害怕从职责中解脱，我应该感谢你才是。你在这里活18年了，你要在这里生下我。这么多妖怪，你有一半是妖族的血统，何况看在我死去娘亲的份上，其他妖怪不会怎么样。倒是你，我也没说进来，那些妖怪会取其后遗臭。他们相信吞掉99个人类，或是1000只妖怪，就能获得离开这里的力量。这妖怪真惨，哎。这方法太残忍了，是不是真的吗？我也不好。不过，这里许多妖怪都相信这是什么这传闻，所以全都是小心的意思。你跟我一道走，此来是为了救援朋友。等我找到他后，让我们一起想办法离开这里。离开还是可以的，你出去，大家早就出去了。你的好意我心里想。只有你生存知道，到此，记住我的名字，我是依然属实。今日种种事情，明细何夕君临我？姑娘，